杨柳台风呢，它的中心呢登陆大概在中午前后，那兰屿进入它的台风眼了。目前在绿岛甚至观测到了17级的强阵风。那么在南寮渔港的现场情况又是如何？交给陈宇安。好了，各位观众，现在我们就在绿岛的南寮渔港，可以看到，其实这边呢就是这个船只停靠的地方。这可以看到呢，其实在台风之前呢，就已经有许多的这个渔民呢是将船只停靠在一旁，也可以看到呢，船只上面已经是绑满了这个绳索，就是怕这个台风天呢会有这个影响。那其实也可以看到这个交通船呢也是都停放在一边。不过其实可以看到，虽然这边的风势没有像这个岸边那么强劲，不过其实呢这里已经比较靠近了这个港口的地方，所以现在这边呢因为风雨还是逐渐的有增强，所以可以看到这一个船呢也不断的在这个摇晃。那另一旁呢是可以看到有这个很多的机车是停靠在一旁，这个就是租车业者呢就是怕这个摩托车会被这个台风天的风雨给吹坏，所以停放在这边。不过呢还是要提醒民众一定要非常的留意这个台风的一个动态。以上是记者掌握最新新闻，我们交还给棚内。好，不容轻忽呢，这杨柳台风带来破坏性的风雨哦，因为在兰屿的海边掀起的大浪，民众目测大概是有8米高。那气象水观测到兰屿有15级的强阵风，乡民说这树都被吹到90度鞠躬弯腰了，不少居民也收到了国家级警报。摩托车好厉害。这个是在兰屿的海边，已经掀起了非常大的巨浪哦。目测这个浪高是直接超过了5米以上，而且还伴随非常强劲的风势，让这个居民呢，很多人都是直接收到了国家警报。先来看当时画面，还有人骑摩托车，好厉害哈！现在的雨下好大哈，你看看山边。更可怕的是，浪已经超过5米了。受到这个中度台风杨柳的影响哦，暴风圈已经来到了东部海域。气象署是针对兰屿绿岛来发布台风强风告警。那么根据观测一直到早上7点多，已经刮起了14级的阵风，而且兰屿当日累积雨量已经有110毫米。预计呢，整个风雨的状况要一路持续到上午的9点半，也因此要提醒兰屿的居民要保持安全，尽速回到坚固的室内躲避。好，持续带您关注杨柳台风的最新动态。我们来看到，这是在兰屿的实景画面哦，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浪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高。目前呢，已经观测到在兰屿有8米左右的长浪啊。那现在这个强阵风也是非常可观，你看到这强阵风吹过来，目前看起来的话呢，这个电线都已经被吹到东倒西歪。现在来说的话，我们在兰屿也有看到将近是15级的强阵风，那在绿岛又更可观，甚至呢观测到17级左右的强阵风啊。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雷达回波，其实，在稍早大概是10点多的时候，有没有看到台风眼中心呢？刚刚好是通过兰屿，但是现在来说的话，它正在加速往前进，而且现在呢，台风眼墙非常的清楚，非常的圆浑，这么大一颗。再度提醒哦，东半部朋友，到时候呢，尤其花莲、台东会是首当其冲的地方。你看到这个黄色、红色色块的地方，代表说呢，这是台风眼墙旁边最厚实的云系，它非常的扎实哦，而且呢，会为我们的东半部山区、南部山区带来豪雨等级，甚至呢大豪雨的雨势。所以现在包含大雨还有豪雨，甚至呢大豪雨特报都在持续发布当中。我们来看看，包含像是高屏山区还有花莲山区，现在在发布的是大豪雨特报，其他像是嘉义到屏东、花东还有宜兰山区，则是在发布豪雨特报当中。其他地方像是苗栗以北的山区跟宜兰、台中到云林的平地、嘉义市还有澎湖，则是在发布大雨特报。那至于陆上还有海上台风警报，当然也是持续在发布当中的。先来看看陆上台风警戒的范围有哪些。现在呢，还是苗栗以南、花莲、台东跟外岛的澎湖、金门，都是在陆上台风警报的警戒范围之内。海上台风警报呢，则是包含东半部海面、巴士海峡跟台湾海峡海面。再度提醒哦，这台风中心预估呢是在中午前后就会登陆台东附近。那接下来它脚步还蛮快的，到了下午
傍晚的时候会从嘉义到台南这一带出海，接下来再往中国这个地方走。我们来看看它的时速啊，现在来说的话是29.32公里的速度，持续的在加速往西北西的方向走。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是43公尺，相当于是14级风哦。所以我们刚刚有在兰屿绿岛看到了15到17级的强阵风，这真的是非常的可观。至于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呢，现在还是维持在180公里。非常的这个圆浑，它的所谓的眼强。那我们再来看看呢，现在来说的话，降雨方面的最新趋势。那其从降雨趋势图表，您可以看得出来，白天的时间呢，包含像是东半部地区会是首当其冲的地方，尤其呢像是在东半部的山区哦，还有恒春半岛山区要留意，容易会有豪大雨等级以上的雨势。这个台风呢，在下午之后会过山，过山之后呢，反而它的眼强会开始重新的重整，尤其到了今天下半天，会是西半部的雨势会比较明显。西半部的朋友可能现在稍微觉得雨势上没有这么明显，甚至还出大太阳。但是提醒您，现在是中央山脉帮你挡住了台风。到了今天下半天，台风过山之后啊，嘉义以南一路到恒春半岛地区，会是台风影响最明显的时候。到时候这些地方也容易会有大雨或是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出现。但是到了傍晚到入夜之后呢，它的台风中心会出海，到时候反而是澎湖还有金门观众朋友要特别注意啊。到了今天晚上到深夜，甚至一路到明天清晨，澎湖跟金门会是风雨最明显的时候。我们来看看这一次的总雨量上面的最新预估，尤其呢是在高雄、屏东还有恒春、花莲、台东的山区最可观，将近的总雨量预估上看到了600毫米。那再度提醒哦，这样的雨势下来，还是容易会有机会造成坍方或是土石流发生的状况。最后也帮您统整一下台风影响到我们的时程呢，今天会是影响最明显的时间，但是呢影响时区稍微有点不太一样。在今天上半天是东半部地区要慎防强风豪雨，到了今天下半天则是在嘉义以南地区要慎防容易会有强风豪雨。但是好消息是啊，这个台风它不拖泥带水，目前来说的话就是影响今天这一整天，到了明天风雨会逐步趋缓。以上是这一节气象，再把时间还给李媛。好，谢谢耀荣。但是来看到杨柳台风袭台，游客呢边躲雨边等车离开。目前来看到的是在垦丁大街，这里的店家有90%都没有营业。现场情况交给古福先。我们现在所在位置是在垦丁大街，可以看到越接近中午，这个风势雨势也是逐渐的加强。垦丁大街几乎所有的店家都没有营业，铁门都是拉下来的。而我在旁边呢有一间这个唯一营业中的这个地中海早午餐，可以看到呢，店面里面呢是有店员在做准备，他们表示呢今天是会营业，但到目前为止呢，接近中午也还没有半个客人，因为整个大街是全部都空荡荡。就算呢是对面的这个海产店呢，它有亮着灯，但店家也表示呢，今天这个天气状况是真的没有办法做生意，所以摊子用帆布盖起来，他在做后续的一些准备，大概晚上也不会营业了。而这个大雨呢，跟这个台风也是影响了许多游客的行程。一团从香港来的游客呢，目前正要躲避台风，来听一下他们怎么说。吃东西会受影响，外面的店都没有开，早餐什么的。啊，我们去7-11买了1点早餐，在车上面吃就可以了。也只有超商。啊，对对对，到高雄就酒店待几个小时，应该台风就过了，那我们就可以一样继续玩了，没关系。好的，香港游客是表示呢，本来就是预计今天要离开垦丁，要到高雄，明天要回香港，但可能呢来到高雄之后呢，也会受到这个台风的影响，风势雨势非常的大，也让他们十分烦恼接下来的行程哦。而可以看到整个垦丁大街在今天一整天呢，包含晚上的这个大街夜市，可能都会因为这个台风的关系，全部都不营业了，整个大街是空荡荡的，没有地方可以觅食。以上就是在垦丁大街为您掌握的状况。好，真的不容轻忽，因为在台风的中心登陆之后，这南部的雨势呢会越来越强，风也会越来越强。我们的记者也在第一线带来灾情的第一现场。我们继续来看到是在花莲，花莲风势雨势也在持续的增强。目前在八通关古道这边，甚至有路树就直接被风给吹倒。现场交给蔡佑贤。好，各位观众持续带您来关心花莲各地的灾情。那记者目前所在位置呢，就在南安瀑布这边。不过我们要通往瀑布的路上，可以先看到这个路树是已经不敌这个风吹雨淋，这个整个已经拦腰倒了下来，已经树干是从中间直接
接倒塌下来到路上，就占据了整个道路上。但就是因为现在目前暴风圈已经逐渐在接近台湾了，现在花莲的风势雨势真的非常的猛烈。那我们可以看到，尤其是后方这个瀑布，水流量非常的大，因为今天下大雨，加上这个整个风吹，现在瀑布的从上面流下来可以说是非常的壮观。那目前呢，这个南安瀑布这个道路呢是没有办法通行的，还是要提醒民众非常要注意小心。那预估呢，这个台风就是在差不多快要来登陆，就是在中午前后就要从台东来登陆，还是提醒民众，花东地区首当其冲，风雨非常的大，没事还是不要出门。以上是记者目前在花莲的最新情形，时间镜头召唤棚内。花莲富里乡风强雨骤，这样护工陈处也宣布呢，在丰南村通往台东县界路段是实施预警性的道路封闭。另外，在花64线的瑞港公路呢，也预警性的封闭，请民众务必要配合管制，千万不要擅自的进入封闭路段，以免发生危险。